我们将来会复活和被提。在世界末日的时候，主耶稣就会叫死人起死回生，即是复活和被提到他那里。但是我们需要正确明白复活和被提是怎样发生和什么时候发生。因为很可惜，就是有很多人他们是没有用圣经的研究，就产生了很多的信念，就以为是在灾难前或灾难中的基督徒已经被提。因为有些人就说启示录那些灾难不是被基督徒的，所以他们是可以被提。但这个只是一个即人的想法，圣经没有说都是这样的。因为那个回应他们的提问呢，是比较详细复杂的，大家都可以问我的，即是可以上网问我，我可以回答。但我今次主要是由圣经的几处经文去给大家看到，圣经是告诉我们被提的时间是耶稣回来的时候，并不是逃避大灾难的时候。并且呢，这段经文的研究呢，我是真的用了很多时间。其中有些呢我已经一早研究过，但是在前几天很奇妙，我又很累，我又黑眼瞓，一路问神，神啊，还有些什么关于这个经文的。在那个时候呢，就神就给了我一个意念，我今天呢就会加埋下去的。给我的意念呢，就是说给我们知道被提的时间耶稣回来的，是非常之肯定的。我们大家看一看啊，第一个经文《哥林多前书》十五章五十二节，就算一霎时眨眼之间号筒末至吹响的时候，因号筒要响，死人要复活成为不朽毁的，我们也要改变。这个经文讲乜嘢咧？就是一个忽然间一下子，忽然间这个号筒末至吹响的时候，这个号筒末至吹响就会俾我们知道这个时间，就是号筒末至吹响的时候有咩发生呢？死人要复活成为不朽毁。不朽毁即是后面的经文呢，我没写晒出来啦，就讲到胜过死亡的权势。那段经文也都讲到死啊，你得胜的权势在哪里？你得胜的毒钩在哪里？得胜的毒钩就是我们的罪，罪的权势就在律法那里，但是呢靠着耶稣已经得胜了。那这里是讲到成为不朽毁，即是说有一个永恒的生命，然后跟着我们会改变成为不朽毁。所以这里是讲到基督徒死了，基督徒是会复活成为一个不坏的身体，不会毁坏身体，一个荣耀的身体。然后我们都要改变。我前几天祈祷就是有这个意念，我们包括谁呢？包括保罗。因为耶稣说没人知道几时回来的，没人知道他几时回来，包括保罗，保罗都不知道。保罗因为活着嘛，他就想着耶稣回来我还是活着，他不知道耶稣到底几时回来，所以他就说死人就要复活了，那些所有信靠神的人他们要复活了，成为不朽坏。我们即是包括保罗，我们都会改变的。那下文有解到改变就变为不朽坏和不死。那即是说什么呢？保罗是等着这一日他会改变形象，这一点是非常重要。保罗都在这一日，将来这一日号筒末至吹的时候，他是会改变形象。第一个很重要的事，就在之前这个号筒末至吹响之前，没有另一次机会保罗会改变形象，只是要等到号筒末至吹响。这一点我希望大家明白，就是说下面有写到的，现在到将来号筒末至吹响，那里字很短，不过即是时间很长的，不过不知道多长，因为现在可能很短都未定的。在之前会有全体的基督徒的复活和改变形象，直至到几时呢？全体基督徒到这个号筒末至吹响才会复活和改变。这一点有个经文很清楚的，因为他说到时死人就复活，那我们都要改变了。即是保罗来讲，他以为他会活着，即是我们就会一起改变。那即是说什么呢？在之前没有人会这个全体的复活，基督徒全体的复活是不会发生的，直至到号筒末至吹响。咁同埋咧，下面嗰度有全体嘅基督徒复活嘅时候，同埋改变形象，就系号筒末至吹响嘅时候。嗱，呢一个咧系非常重要嘅一点嚟嘅，系因为一阵间咧，我哋释经都继续用呢一点嘅。咁即系我再用尝试用另一个方法讲，就系话保罗话到嗰日，咁我咧就会变为唔会朽坏，我就会变为荣耀嘅身体啦。到嗰日。
咁所以到嗰日先會發生咯，之前唔會發生咯，好簡單啊！即係到嗰日我就會改變啦。咁所以之前又唔會發生。咁呢一點就話，去到號筒會撤出響，先至會有全體基督徒嘅復活同埋咧啊，見埋不朽為。好啦，跟住咧我就將腓立比書三章二十節放埋一齊啦，加多一個經文。嗰度話咩呢？並且等候救主就是主耶穌基督從天上降臨，他要按著那能叫萬有歸服自己的大能，將我們這卑賤的身體改變形狀，和他自己榮耀的身體相似。嗱，呢度講到咧就係我哋等候救主就係耶穌基督從天降臨，等候耶穌翻嚟咯。咁耶穌翻嚟會做咩呢？佢就會按著那能叫萬有歸服自己的大能，即係話佢呢個能力叫全世界乜嘢都歸服喺神嘅大能之下嘅。所有萬有都歸服在他自己這個的能力，就將我這個卑賤的身體改變形狀，將我這個卑賤的會朽壞的身體改變形狀，跟他自己榮耀的身體相似。這裡又講到改變，這裡呢並且改變呢，他就說是好像耶穌榮耀的身體。那到底這個和哥林多前書十五章五十二到五十四節，其實到五十四節是不是同樣的時間發生呢？我們看回上面呢，哥林多前書十五章五十二節至五十四節那裡講到，就是我們會變為不朽壞，變為不死，死的權勢再沒有了，死被得勝吞滅了。即是說再沒有死亡，變成不會壞，不會壞就即是榮耀的身體，就好像耶穌的身體。所以跟著腓立比書三章二十節這裡所講的改變形狀，好似耶穌榮耀身體相似，即是以上所講的變為不朽壞。咁即係話咧，係同樣時間發生。嗱，希望大家用心去研經嚇。即係嗱，有啲人咧冇心機讀書，聖經就更加冇心機讀。但我自己好深信聖經係神嘅説話，好有權柄。我睇個經文咧，我係會留心去睇。咁呢個我感謝主，喺我讀神學嘅時候咧，我哋神學院嘅老師，我哋當時讀全部用原文嘅希臘文同埋希伯來文，佢就攞個希臘文聖經出嚟，全部唔准用希臘文對英文嘅聖經，全部要用翻個原文聖經，個個攞一本聖經出嚟，跟住咧佢就逐個字逐個字解，逐個字拆解，好留心每一個字。我就由嗰度學習到呢一種嘅研經嘅方式，好留心每一個字。所以我留心到咩啫？我們呢、這個字咧，原來一個竅門啊！保罗都话到时我就会改变啦，咁即系话之前唔会改变，到嗰日先会改变。而跟住腓立比书三章二十节就系讲到咧，到嗰日我哋就会变为荣耀嘅身体，并且嗰日佢 pinpoint 指明咩日子呢？就系、是、耶稣从天降临。嗱，呢度两处经文指出系咩时间发生呢？就系、是、第一就系号筒末次吹响，号筒末次吹响嘅时候，第二个经文。是耶稣回来降临，即是说呢号筒末次吹响就等于耶稣降临的时间，耶稣降临就有号筒末次吹响了。这个就是为什么呢？发生的事一样，就是基督徒会变为荣耀的。我由最先的经文哥林多前书十五章五十二节那里就说呢，其中一点很重要，保罗话我哋都要改变，即系之前唔会改变噶啦，等到号筒末次吹响先至改变。咁即系话咧，之前再冇一次基督徒会复活同埋改变嘅，系只系嗰一次。咁所以腓立比书三章二十节嗰一次亦都系同一次。大家谂唔到呢意思啦，我再解释一下，让大家清楚。保罗话，到时这个号筒末次吹响，死人要复活变成不朽坏，我们都要改变，即是到的时候，未到的时候就不会改变，到的时候就会改变和复活。所以下面经文腓立比书三章二十节廿一节那里所说，身体会变为好像耶稣那么荣耀，都是改变成为不朽坏。所以是同一件事，同一件事发生的时候，即是等于，如果你计代数，上面是等于下面，所以號筒末次吹響的時候就是耶穌降臨的時候。好了，下面我寫了一些結論。第一就是末次號筒吹響的時候先會有全體基督徒的復活和改變形象，是到時才有，之前沒有的。
跟住改變成為不朽壞，亦都係改變形狀，同耶穌榮耀身體相似，係相等於嘅。由末末之好同，就等於耶穌從天降臨嘅時候。好啦，跟住我哋又加埋第三段經文啦。我用四段經文嚟到證明呢樣嘢嘅，證明耶穌幾時翻嚟。帖撒尼迦前書四章十六節，因為主必親自從天降臨，有呼叫的聲音和天使長的聲音，又有神的號吹響。那在基督裏死了的人必先復活，以後我們這活著還存留的人必和他們一同被提到雲裡，在空中與主相遇，這樣我們就要和主永遠同在。嗱，呢度講到咩發生呢？主親自從天降臨，從天降臨呢，又有呼叫嘅聲音同埋天使長嘅聲音，然後呢又有神嘅號又吹響啦。我想講講有三處，呢三處經文講到號啊，呢三處經文，第一就係《哥林多前書》十五章五十二節，末節號筒喺希臘文係 salpik， 嗰陣時咧即係 trumpet， 喇叭或者號筒。同樣，帖撒羅尼迦前書四章十六節，呢度咧亦都係同一個希臘文嘅字嘅。又一陣間我哋睇馬太福音廿四章，亦都係同一個字，又係號筒末次吹響，又係咪係講到神嘅號吹響嚇？好啦，呢度講到神嘅號吹響，就係同一個字嚟嘅，都係用呢個 trumpet 或者係號筒。咁你吹嘅時候咧，死喺基督裏面死嘅人就先復活咯喎。啊！又同樣事發生啦，就是、復活啦，信耶穌嘅人復活咯。嗱，正先我哋講到所講嘅復活嘅係基督徒，點解呢？因為佢變為不朽壞。如果非基督徒唔會變為不朽壞，非基督徒變咗個身體咧係朽壞，佢喺地獄裏面咧個身體係腐爛嘅。但係咧，信耶穌嘅人佢復活之後咧個身體不朽壞嘅，所以呢個不朽壞講到係基督徒嘅。好啦，呢度講到基督徒死咗，基督徒會復活。然後咧，我哋這活著還存留，嗱呢度又用個我們喎，又一次用個我們。保羅又包埋佢自己在內喎。我咧就等到嗰陣時，同埋嗰啲活著還存留嘅人一齊，同佢一齊被提到雲裏，在空中與主相遇。即係保羅咧，佢唔知道耶穌幾時翻喎，佢就當自己咧嗱，我而家活著，咁耶穌翻嚟我都活著啦，咁樣諗法。咁所以咧，以後我們呢個十七節係非常重要，又係有個我們出現嘅。我哋咧活著嘅人，到時咧同佢一齊被提到雲裏。咁所以咧呢一點非常重要，就係話保羅喺之前唔會見到死人復活，同埋唔會見到呢個基督徒被提，直至到嗰陣，因為到時先至被提啊嘛，係咪？即係好似正先《哥林多前書》十五章所講嘅，到時。號筒末次吹響，我哋就死人復活，跟住我哋就會改變形象。而呢度咧就講到喺呢個神嘅號吹響嘅時候，耶穌從天降臨，死人就復活啦。跟住我哋就會同佢一齊被提到雲裏，即係包括保羅在內。保羅等緊呢個日子，將來到呢個日子，我就會被提啦，唔會再先過呢個日子，即係唔會先過呢個日子係會被提或者係有復活嘅。是这个日子同一个日子。这一点我希望大家明白，就是呢正如由哥林多前书十五章五十二节那里讲到，我们到时会改变，所以是到那时候，那时候才改变嘛。所以在之前是没有一次的改变，没有一次的复活，没有一次的集体的全体的基督徒的复活。然后这里哥林帖撒罗尼迦前书四章十六节也都是说，到那阵时我们呢就會一齊被提啦，嗰陣時啲人就復活。咁所以咧，之前冇一次被提，所以將呢個時間 pinpoint 咗一點，就係話咧基督徒嘅復活同埋神嘅號。咁所以呢兩個經文係同一個經文嘅，同一個時間喎。因為點解咧？係有基督徒被提啊復活，同埋咧有神嘅號吹響。雖然呢度咧就冇講神嘅號同末字吹響，但係要講到神嘅號同吹響。今日又講到被提喎，被提嘅時候咧，根據腓立比書三章二十節，我哋就先睇個經文。被提即係我哋見到耶穌嘅時候咧，就會改變為榮耀嘅身體啦。就先讀嗰個經文啦，就係話耶穌從天降臨嘅時候，我哋就會改變形象，好似佢榮耀嘅身體。所以當我哋被提到耶穌嗰度，見到佢嘅時候，一定係有榮耀身體，一定有改變。
所以在帖撒罗尼迦前书四章那里讲到什么呢？有耶稣回来，好像腓立比书那里讲，耶稣回来有神的号吹响，死人要复活。因为我刚才讲过，死人复活是到保罗复活的时候才有复活，之前是没有全体基督徒复活的。所以是同一事件，有同样耶稣降临，有神的号吹响，有复活，同埋改变形状。所以我们看到三段经文是完全同一时间发生的。如果你去研究，你说不是，我欢迎你在网上跟我回应。因为我们是找圣经，我们不是找人的教导。有时人讲，我信了这么几十年，我想说我信主初期几年我都是信灾前被提的。那时看到本书，哇，很兴奋，我就讲给很多学生听。但后来我去到圣经大学，有一个轩逸文教授，有一次我们有一次有一个末日的讲座，有不同的教授讲嘢，又有一个轩逸文的老师起身，他讲他一句说话打动我的心。他说什么呢？他说我研究轩逸文圣经这么久，我没有找到经文支持灾前被提，我看到的是耶稣回来的时候被提，我听到是非常惊讶。哇，我睡了这么久，原来圣经没有讲。于是我回来真的用轩逸文看整本新约圣经，一路找一路找一路找。那么最后呢，在这个礼拜呢，之前我已经找到很多结论了，但这个礼拜呢，找到结论更加清晰，就是看得到原来呢是真的很清晰，讲到耶稣回来的时候先是被提的，先是有这个复活和被提的。那时候我们就会永远同住一起了。好了，那我们看一看下面的字啊。第一点就是活之号筒，先有全体基督徒复活和改变形状，这个是我们上面的经文所讲的。在哥林多前书十五章和腓立比书三章二十节，就是讲到耶稣回来的时候。然后呢，帖撒罗尼迦前书四章就说基督徒复活，他们被提与主永远同在，所以必定是会改变，他们被提一定会改变。所以这两个经文是同一时间，所以这个末次号筒的时候也都是主降临和被提的时间。就是说呢，帖撒罗尼迦前书所讲的和其他那几处经文所讲的是一样的，都是在耶稣回来的时候，死的基督徒要复活，活着的基督徒会改变形状，然后被提，是全部是同一个时间的。好了，跟着我们将一个图呢列出来，这个图有腓立比书三章二十节，就说主和天降临，跟着他就将基督徒的身体变为和他荣耀身体相似了。跟住哥林多前书十五章五十二节，嗱，我括弧即系话圣经冇嘅，我系由经文推断达到嘅结论，就系主从天降临，我一阵再解释过啊。就讲到有号同末次吹响呢个哥林多前书十五章，然后死人要复活成为不朽坏，然后活着嘅基督徒同埋复活嘅基督徒就变为不朽坏。然后帖撒罗尼迦前书四章十五节到十七节就系话咧，主从天降临，有呼叫声音、天使长嘅声音，有神嘅号吹响。由基督徒复活就嗱变为不朽，系嗰度圣经冇讲嘅，系我由圣经推断讲出嚟嘅。由活着同埋复活基督徒一齐被提与主相遇，永远同主同在。咁因为咧，之前我哋讲过保罗所讲，我哋都系等候呢个时候改变，死人要复活，我哋都要改变。所以保罗唔会嗰阵时之前喺个末次号同之前会复活。改变他不会的，是只是到到号筒末次吹响。所以我们看得到，在哥林多前书十五章那里讲到，这里讲到号筒末次吹响，由死人复活，活着的基督徒变为不朽坏。所以跟腓立比书所讲的是一样的，就是基督徒变为荣耀的身体，这里变为不朽坏是一样的。所以呢，腓立比书三章二十节所讲主同天降临，亦都喺临前十五章五十二节，即系话耶稣翻嚟嗰阵。然后帖撒罗尼迦前书系清楚讲到主从天降临，然后讲到神嘅号，不过我冇讲末次，但系因为我哋话到保罗嗰时先有基督徒复活同埋改变，所以当呢度有同样呢一批嘅基督徒复活同埋被提，一定会改变啦，所以一定会变为不朽坏。就先我哋话将呢个经文联系，所以咧基督徒到时咧系会变为不朽坏，咁所以咧呢、这个号筒亦都系末次嘅号筒。咁大家如果唔明白，你再睇翻，然后咧你都可以同我联络嘅。跟住仲有第三处、第四处经文，就系、是、马太廿四章，将呢四个经文联系一齐。
那些日子的灾难一过去，即是说大灾难过去了，耶稣说以前没笑过的大灾难以后都没有的，这个灾难一过去，日头就变黑了，月亮也不放光，众星要从天上坠落，天上都要震动。三十节，那时人子的兆头已显在天上，地上的万族都要哀哭，他们要看见人子有能力有大荣耀，驾着天上的云降临。他要差遣使者用号筒的大声，将他的选民从四方从天这边到天那边都召聚了来。由三十七节，挪亚的日子怎样，人子降临也要怎样。当洪水以前的日子，人照常吃喝嫁娶，直到挪亚进方舟的那日，不知不觉洪水来了，把他们全都冲去，人子降临也要这样。那时两个人在田里娶一个撇下一个，两个女人推磨娶一个撇下一个。好啦，呢度咧经文咧系好清楚，因为讲埋呢个大灾难，讲埋耶稣降临，万族都要哀哭。嗱，我嗰啲用红色框咗啲字噶啦。灾难一过去，大灾难过去啦，因为之前讲到呢个灾难之前冇，之后都冇嘅。然后人子嘅兆头显现，即系话睇到哇，人子要出现啦。地上的万族都要哀哭，即是全世界看到，不是一个秘密的秘题。因为呢灾前秘题的就说有一个秘密的秘题，有很多电影都讲的，忽然间呢那些人呢就会揸揸车，忽然间个司机是基督徒，忽然间逐一声不见了，因为教堂呢有很多人不见了，剩下有几个呢不是真信耶稣那些就留在这里。搭飞机，如果飞机师是基督徒呢，也都会有飞机撞山的，因为呢他再没有司机了。啊，这个是秘密的，但这个经文讲不是秘密的，是全世界都看到的，万族都要哀哭，全部人看到了。然后呢人子耶稣有能力有大荣耀，驾着天神的云降临，是降临下来的。那么他要差使者用号筒，这个又是号筒，这个又是 sound piece trumpet， 这个号筒将他的选民，有些人说这个选民只是犹太人，不过圣经有不同的地方，哥罗西书保罗称那些人是选民，我们既是神的选民，圣洁无碍的人是选民，基督徒外邦基督徒都是选民，从四方从天这边都招聚了来。招聚包括什么呢？所有活着的基督徒。从以上经文我们讲到死人复活先，基督徒复活，然后那些活着的基督徒一起改变形象，所以招聚那些基督徒应该包括死人复活，这里没有讲，不过应该包括埋，就是说那些死的基督徒一起复活，然后活着的基督徒一起改变形象，就将他招聚，用这个号筒将他招聚。然后三十七节就讲到好像挪亚日子怎样，那些人呢就以为没事了，没干了，吃喝嫁娶了，怎么知忽然间洪水来将他冲去，有一个审判，即是说在耶稣回来的时候是一个审判，万族都要哀哭，同埋好像洪水来到冲走他们，即是说他们要受惩罚，不是一个秘密的时候，是万族都要哀哭的时候，将他们全部冲去。然后在这个时候呢，两个人就娶一个撇下一个，那什么意思呢？即是一个呢被拣选，这个就被召了，那个号筒呢将他召了去，剩下一个等着一个。那么这个很多人都认为这个就是被提。好了，我们看看里面的时间是怎样的。首先是大灾难之后，是大灾难之后，由全世界人看到，所以是世界末日，是最后的末日，并不是灾难前，是世界末日，是大灾难之后。然后耶稣降临，全世界都看到的。然后有号筒。这先有一点很重要的。在哥林多前书十五章讲到号筒末次吹响。号筒末次吹响那里讲到呢，就是死人要复活。死人要复活呢的时间是什么呢？是仍然在这个世上的，因为呢如果去了将来的新天新地呢，死了基督徒已经复活了。所以哥林多前书十五章所讲是他们在一个过程复活的，所以是由今世转做来生。今世转做来生的时候他们复活。所以呢，在即是说这个号筒的指向是今世最后的时刻他们要复活。所以这里讲到这个号筒是耶稣回来，耶稣回来给这个世界最后的时刻，万族都要哀哭，还有那些人要被水冲去，即是说被惩罚。而下面经文我们没有写出来，就是讲到恶仆被审判，然后善仆被赏赐。然后马太廿五章其实跟在原文圣经是没有分开一章章的，是连贯的，就
就講到十同裏五個蠢嘅就冇預備好，然後咧就五個聰明嘅預備好，然後咧就按才幹受審判，就係、是、有五千、二千、一千兩銀子，五千兩、二千兩嘅忠心牧人就得到賞賜，然後咧就係、是、綿羊、山羊有做在主嘅頂身上就係得賞賜，然後嗰啲冇做在主頂身上就會進入呢個為魔鬼同佢侍者預備嘅永刑裏面。咁所以呢個喺個全世界審判嘅時候，係末後最後嘅時刻。所以呢個號筒一定是末次號筒。嗱呢一點咧，如果大家有不明白，你可以找我嘅。好明顯呢個世界最後黑，所以一定是號筒末次出現嘅時候。在呢個時候會攞走一個，剩翻一個。好啦，我哋將呢幾個經文連係一齊。我哋就係睇右邊嗰度，馬太廿四章有大災難，主嘅兆頭喺天上，萬族都喊啦，主教雲降臨。然後呢號筒招聚啲選民，然後呢嗱嗰、那個括弧嗰度基督徒變為不朽為嗰度，我就係加上去嘅，係根據經文嚟到解釋。又跟住呢好似挪亞嘅時候，啲人被水沖去被懲罰啦，嗰時攞咗一個剩翻一個，又善牧賞賜，惡牧處罰。好啦，咁呢度我哋睇到同前面經文有咩相連呢？首先有主駕雲降臨係相連嘅，所以我整個等號喺度。跟住咧，號筒有一個號筒喎，所以呢個號筒又係末次，因為點解已經係世界最後一刻？因為喺哥林多啊前書嗰個十五章嗰度就話，喺號筒末次出現啲死人要復活，所以嗰陣時唔係進入咗新天新地，仍然在今世最後一刻嗰陣嗰啲死人會復活。咁所以咧，嗰係末次號筒。咁所以呢個哥林多啊馬太廿四章呢度講到咧，世耶穌回來了，所以一定是號筒末次吹響的時候。然後呢拿一個，那那個呢被召了，被召帶到耶穌那裡自然就會改變形象，所以呢這裡我就加多基督徒變為不朽為，所以是相等於的，即是三個經文都是有，首先哥林多前書是講到死人 復活變為不朽為，由帖撒羅尼迦前書也講到基督徒被提所以是不朽為，又跟住馬太呢度咧，係嗰啲選民被召啦，所以佢哋都係會變為不朽為嘅，所以係等於嘅。又攞一個剩翻個，呢、这個等於被提。咁即係話原來三段經文係講同一個時間，所以被提幾時咧？係耶穌翻嚟接基督徒嘅時候，並唔係之前，係冇聖經講呢樣嘢嘅，係一個完全作出嚟嘅説話。但係好多人相信，網上係多到不得了。咁有咩後果呢？好多人就以為哇有疫情就嚟啊被提咯，咁我哋就即係而家做好準備，咁啊等被提啦，快啲被提啦，咁啊即係咁就免曬一切災難，免曬一切責任噶啦，就乜聲被提，即係好多基督徒以為咁咧就大解決啦。啊，耶穌係話基督徒要被逼迫嘅，咁有啲人哇咁咪好慘咯。在这个时候就是基督徒荣耀神的时候，也都测试出哪些是真信和假信，也都这个时候我们会得到额外帮助，因为耶稣说到时圣灵会指教你当说的话，神也都会有神，他会圣灵指教，就是说神的能力同我们一起，神会给我们能力，在这个时候有能力，有神迹奇事来供应我们帮助我们，因为圣经讲到信我的人我所做的事都要做，并且做比这更大的事，所以到时我们都会能够做比啲更大嘅事，就係、是、喺末後嘅日子，我哋更加需要五餅二魚啊！神可以叫我哋得到餵飽啊！神可以叫我哋逃脱患難啊！可能行喺水面上啊，移山啊，可以將個山移喺敵人嘅前面啊，等我哋可以走到啊！咁呢啲都係神可以用嘅方法。我唔知道神用咩方法，不過我哋相信神嘅保守，我哋就話我哋榮耀神，神喜悦嘅，我哋將來會得到神嘅喜悦同埋大嘅賞賜，係即時神嘅喜悦。神的帮助，如果在受逼迫最痛苦的时候，我说神啊，我已经荣耀你了，你接我的灵魂，神都可以用他的超自然方法接我们的灵魂，也都神可以叫我们好像彼得将他带出监狱都可以，神可以做任何的事，所以我们有信心的时候，我们在末后日子能够荣耀神。而今次的疫情这么严重，是给我们看到有可能我们可以进入一个末后的灾难的时期的，很多基督徒以為還有很久，其實未必是很久的。好了，主耶穌的，正式我們講的經文
主耶稣复活怎样叫我们起死回生呢？我们看看那字，地上怎样困难，神同在祝福我们，就算地上怎样困难。其实现在这个疫情因为在全世界很严重，是有很多很多人有这个病，也都是很难去停止的。我们求主帮助，求主怜悯，希望这个不是真的最后的灾难之一。咁我哋，但系咧，我哋都有个心理准备，就系几困难都神同我哋一齐，我哋有神嘅力量。所以我希望基督徒唔好净系睇住个疫情就好惊，而系靠住耶稣得胜。好啦，咁有啲咩今日所讲过嘅咧，就系有属天嘅生命同埋权柄。我哋有已经同耶稣一齐活过嚟，一齐复活，一齐坐喺天上，有复活嘅大能，神俾我哋复活嘅大能，亦都有神有俾恩赐我哋，同埋咧我哋会复活，同埋咧改变形象，被提到神面前同佢一齐。所以神是会陪伴我们，是神在末后日子将很多的恩赐礼物赐给我们的。好了，这个时候我们基督徒在末后日子应该做什么呢？就是更多的拯救人和建立人。这样做的时候神是很喜欢的。首先一定是从神的爱得来亲近神。就算受逼迫的时候，我们做惯了亲近耶稣，多谢天父赞美天父耶稣爱的爱，我们可以即时经历神的平安和能力。我希望大家时时有这个习惯，学习怎样用心灵诚实爱神，就可以随时经历神的同在。如果你在这方面有需要的话，你可以接触我们的，我们可以很乐意帮助你怎样从神得力，怎样亲近神来得力。然后呢，我们脱离恐慌区，一路呢成长。为什么恐慌区很多人有抢购，有什么抢购，有什么困难呢，就立刻很害怕，这个就是一个恐慌区。那学习区别就是我相信圣经所讲的是真的，圣经教我怎样做，我开始去预备自己，求神带领我怎样行动。然后最后成长区就是说我放低自己，我愿意被神去使用，我愿意靠着耶稣得胜，我愿意靠着耶稣向前行。这样的时候呢，我就能够得胜有余了。那希望大家脱离这个恐慌区。有很多人经常传说，哎呀，快点储粮啦，你储的粮食够几耐呢？你储到水可以摆几耐呢？圣经讲到末后的日子的时候，水都会变缺。你储的水能够有几耐呢？所以我们不是用人的方法，而是用神的方法。我不是反对储粮，但不要想着储粮会解决，是一定是从神而来的。那末后日子的精兵是怎样的呢？同神有亲密关系，有能力了。在主里面有丰盛的生命，结出圣灵的果子，有平安喜乐，仁爱和平。然后呢，有心去建立人的灵命，帮人的灵命，还有敏感和信服神的指引，因为圣灵会教我们当说的话，也都会带领我们在末后日子怎么做法。还有呢，有见证主和受主受苦的心了。因为末后日子圣经讲到，就是有很多人跌倒，并且彼此陷害，彼此攻击。这个日子将来会到，有离道反教的事，将来很多基督徒很震撼。亦都因为这个灾前被提的观念，很多基督徒因为这样，可能他说圣经都不对的，圣经说灾前被提都没有被提。但这个不是圣经讲的，是人讲的，不是圣经讲的。所以 我希望大家将这个片传开，让这些人知道，从圣经我们知道是耶稣回来的时候被提，并不是灾难前被提，圣经是没有讲到这件事的。所以我们有这个心帮很多软弱的人，我们周围现在见到的人我们都帮他。好了，去到灾难中的精兵是怎样呢？一样是同主有亲密的关系，从这个关系得力。第二，聆听圣灵指教我们讲什么同埋做什么行动。圣灵会带领我们去讲什么做什么行动。同埋相信神的神迹性的供应同埋保护。他可以赐给我们五饼二鱼，可以赐给我们活水，从磐石出水，从没水的水喉那里出水。神可以用各样的方法供应同埋保护我们。我们可以离开个监狱，我们可以呢，神可以用不同的方法。同埋好紧要，基督徒要受训练，不能够接受受印同埋拜受。因为圣经讲到，凡系名字冇喺生命册上都要拜佢。所以呢，我们千祈唔好拜呢个受，唔好话谂住我拜完之后我后悔啦。喺圣经讲系冇机会噶，圣经讲系讲到，凡系名字冇喺生命册上都要拜佢，即系话拜佢嘅就名字冇喺生命册上。是没有机会回转头，所以呢，我们千祈不要拜这个兽，还有不要受兽印记。现在已经有些国家是很多摆一个微型晶片，这个微型晶片是很方便的，揸车就可以，它的车用它来可以
開車、開門、銀行户口、護照，全部喺曬裏面，信用卡乜嘢曬裏面。嗱，暫時嚟講唔係敵基督嘅印記，不過將來敵基督好容易將佢用曬。點樣咧？到時你已經而家好多國家係好多人已經用緊啲微型晶片啊！佢用緊微型晶片嘅時候，敵基督掌管啲世界嘅時候，佢點講咧？好啦，我而家全個系統全部咧係一定你要拜敵基督，你知道系統先運作。嗰啲人已經慣咗咁嘅時候咧，佢自動轉啊，佢都唔等佢批准啊，即時將佢轉曬。所以到時咧係好危險。所以如果有一日係有呢啲微型晶片，叫啲人啊，你用咗咧就會好方便嘅，我哋絕對拒絕用。咁而嗱，當然有啲人，譬如有啲病人咧，佢用咗晶片咧，就將佢個病歷放喺裏面咧，這個我唔反對。但如果普通情況是絕對不需要的，那在這個情況我們是拒絕，而且真的到了拜壽日我們一定要拒絕，就算死怎樣折磨我們都要拒絕。因為呢，其實一個人呢受苦不用很多就會死，並且我們求耶穌折磨的靈魂，我們可以很短時間神折磨的靈魂，所以不要因為痛苦而拜這個壽。有這個受苦和殉道的心，其實現在有些人都說我們有這個殉道的心，咁神就下面一套啦，啊，主會陪伴我哋，俾力量我哋，同埋我哋可以有聖靈嘅能力傳福音，同埋建立人嘅靈命，同埋咧神就中意啦。希望大家都有呢個從神而嘅能力，神就叫我哋起死回生啊！呢個起死回生唔係話有啲人就話快啲疫情快啲冇咗，下個禮拜冇咗，下個月冇咗，未必會。但我都希望佢快啲冇咗，等我哋仲有機會去傳福音，等我哋仲可以去列國訓練人。靈命更新，預備耶穌回來。今次真的告訴人家就快耶穌回來了，我希望大家都去說這句話給人家，就快回來了，起死回生。就我知道耶穌回來，所以我要有屬靈的力量，有屬靈的能力，不懼怕，不被人影響，不被環境影響，有信心堅定，而不是說要環境好回來才開心。有些人就說環境好回來我就開心，我哋喺環境困難依然開心，從神得力，從耶和華得力，因耶和華而有嘅喜樂，這個就係我哋嘅力量，亦都係神所喜悅嘅。以耶和華為樂嘅，神就將我哋心裏所求嘅賜俾我哋。所以求主幫助我哋喺呢個困難嘅時候，亦都喺呢個復活節嘅時候，得著呢個神嘅起死回生嘅能力，係跟住佢一齊會有神嘅能力。在这个时候我们会唱一首诗歌，主我高举你的名，因为耶稣从天上降世间，然后救我们，他升到高处，他是从死里复活的。多谢天父，多谢耶稣，主耶稣多谢你，多谢你。我们就要感谢天父，感谢天父，多谢耶稣，因为神给我们复活的大能，神给我们复活的大能，神给我们神的同在，神的能力，神的恩赐，神的权利，一切都给了我们，我们什么都不用怕，我们可以起死回生，不是只是当困难没了，而是在困难之中得力，因为神与我们同在。我们要在这个末后的日子，我真的觉得我们是末后最后一个阶段的，我们在这个时候可以荣耀神，可以给神去使用，给神去祝福，大大的祝福很多很需要的人。就算基督徒有很多很软弱，很多基督徒一想到灾难就怕，不用灾难就给家人笑一下，给朋友笑一下，就已经不敢祈祷了。求主帮助我们不要以耶稣为耻，主我高举你的，在世界
全心爱你，将生命献上给耶稣。哦，耶稣，耶稣。都将生命俾耶稣系最上算嘅，神就会保守，神就喜悦，神知道边个爱佢，神就会祝福我哋嘅生命，神就会提升我哋嘅生命。如果你越系要保守自己生命，靠自己嘅，越系失丧生命。但系为耶稣失丧生命，就会得着生命到永远。求主帮助我哋喺呢个末后日子做一个见证耶稣嘅人，唔好做一个喺恐慌区嘅，都系恐慌嘅人。不要做一个软弱区的人，而是做一个影响周围的人。在这个时候，因为很多人回不了聚会，很多人就软弱，求耶稣帮助我们，亲爱天父，求你坚固我们的信心，帮助我们在这个疫情的时候，很多时候回不了聚会的时候，坚决地倚靠耶稣，坚决地掹住耶稣，信靠耶稣，亲近耶稣得力，并且遵从耶稣，向人传扬福音，坚固我们周围的人的信心。多谢天父耶稣，我们需要你，求主加添我们的信心，与我们同在。多谢耶稣，神必与我们同在。我们爱耶稣一定是最好的，我们爱耶稣，神一定保守我们的，我们一定不用惧怕的。多谢耶稣，感谢耶稣，求主保守每个弟兄姊妹从主得力，起死回生，不要惊，不要惧怕，祈祷奉主耶稣圣名，阿门。我们在天上的父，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人的饮食，今日赐给我们，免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不叫我们遇见试探，救我们脱离凶恶，因为国度、权柄、荣耀，全是你的，直到永远。阿门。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天父的慈爱、圣灵的感动，神与你每一个同在，坚固你的信心，在这个疫情的时候，在这个困难的时候站稳，靠着耶稣站得稳，并且荣耀耶稣，靠着耶稣放低自己的生命，一粒麦子不落在地上死了，仍有一粒落在地上死了，就结出很多子粒来。愿主祝福大家，保守大家，从今直到永远。阿门。